各位听众朋友，大家早安！这是咪咪阿笑广播网太阳连线，听医生讲看卖节目。我是主持人陈永雄医师。听医生讲看卖这个节目是每礼拜日11点到12点播出，欢迎大家收听。空中的朋友，大家早安，我是陈永雄医师哈。咱今日邀请来上咱的节目，要互咱采访的哈，范乐群医师啦哈。范乐群医师是伫咱高雄哈，开业的精神科医师，真出名的医生哈。伊的诊所叫开心诊所，啊个乐群哈，啊就是讲。来看精神科，让你也欢喜，真快乐，啊，佫真开心哈，这是真趣味啦哈。范医师你好，嘿，陈院长好，各位听众大家早安，大家好。范医师啊，你是哪个学校毕业？哦，我是国防医学院毕业。哦，国防医学院哦，啊你为什么毕业选精神科啊？毕业以后，因为分发的时候，那时候我们的分发就是第一个，我们就。我就回高雄来、来，因为老家在高雄，所以我就回来高雄。他、高雄的时候，军医院就是说你要选科是一个抽签性质的。哦，抽签啊！抽签的时候，那时候一开始我是先分发到妇产科。哦，他、在妇产科待了，先到妇产科去。对、okay ，我待了一年，我感觉好像不是那么快乐，不是很有兴趣。对，就是看着生下来小孩子生下来的时候就开始哭了，而、是。全医院里面最快乐的科就是妇产科、所以每一天都有生产。那个年代三十年前妇产科很旺，那时候接生还很多，对，然后每一天都可以吃到蛋糕红蛋都是出都是庆生的感觉，是，然后每一天都很喜悦。可是我感觉到 我那时候就比较奇怪，我就感觉到这个快乐是什么意思啊？为什么看到小孩子哭了以后，我就在想说，生命的意义生下来到现在，那我的快乐在哪里？是要来受苦的，还是来高兴的？啊，后来第二年我就想一想，我就跟妇产科主任说，我想转科，我在这边找不到兴趣。他就很好奇说，那你要转到哪一科？我说我往内科试试看哈。是。他后来就到内科去了啊。内科后来我有一段时间在心脏科，他刚好。心脏科那时候的技术、心导管那些技术都没有那么强，还没开始、所以常常看到一些老人、半夜要急救、或者在加护病房、心肌梗塞就离开了，救不回来、所以常常看老病死，从、生老病死，然后就看到人生很苦、然后就感觉到那因为那时候在学生时代的时候，我就很喜欢看一些书啊。那时候就杂书看很多，也看了很多哲学的书、老庄的书啊，所以有一些想法就跟人家不大一样，比较喜欢思考。对对啊，有时候也看林清玄的那时候的佛学的书，讲禅宗啊什么东西，他看了很多很杂。那所以对于有很多想法、社会议题跟有一些生命的意义，就会有不一样想法啊。在那个时候就在想死亡的意义又是什么，在心脏科的时候、我会想这些。那后来想想好像医生里面有一个科就是在干这种事情的、所以第三年我就转到精神科去，降短精神科、所以我当了三年的住院大夫都是 R1、前面两年妇产科内科，第三年才到精神科。对对对、你那时候是哪一个军医院？哦，那时候在海总，后来到802去。哦，海总，然后802，这个都在我们高雄了。对，就高雄。那、所以你是小时候就高雄长大？对对，高雄长大。哦，是。那你高中呢？读哪？我那时候读道明。哦，道明啊，是是是。哦，但是你又进佛学呢？道明是天主教学校。对，所以自己感觉自己是很矛盾的一个组合，所以要把自己统合一下。okay, 所以走精神科看看。那精神科的训练就是在802咯。是是是，那时候住院两天值一班，两天值一班。跟我一样啊。哦、我刚做精神科那时候医生很少啦。是是是是，那就是都要值班啦。所以你在802做了多久？
哦，在八音乐做了六年。我、哦、做六年哦。是是是。哎、欸，那你们国防毕业是要服务多久？那时候是十年。哦，十年。那个年代是十年。哦。对。所以八零二六年就升上主治医师了嘛？对，那时候是当 fellow。对啊。对对。啊，后来再到哪里去？后来就离开军方，我就到东港安泰。哦，你到过安泰医院了、啊？对，安泰那时候刚好要做那个病房要设精神科病房、啊、病房，而且他们要从、okay. 地区医院变成区域教学医院。OK， 哦，那在安泰做了多久？两年半。哦，那退伍呢？你去安泰就退伍了吗？对对，退伍了，就退伍了。所以退伍到安泰医院去。是。啊、后来怎么又到我们高雄市立医院呢、啊？因为那时候。妇幼医院 很可爱，就是那时候的吴三江副院长去安泰医院参观，说哎、欸，这个医院为什么可以从地区医院跳成区域教学评鉴过。Okay. 那时候他因为那时候妇幼医院就是一个综合医院，是他很缺精神科，也要设精神科，那他就问我有没有兴趣、okay. 我说哎、欸，我刚好可以帮忙设立病房，因为刚好有那个经验、okay. 然后评鉴、啊、又是高雄人，还有高雄人就把你挖角回来。是啊，我也认为很好玩、啊、因为我喜欢回到都市看 neurosis 的病人。 OK， 我比较不喜欢看医院里面那种 psychosis 的病人、比较严重的，对对 对, 對，需要长期住院这种。是是是是，你比较喜欢看那个会好起来的，让你有成就感的，对对对对，很挑战，跟我一样买细皮买焦虑买物出的。OK， 所以我碰到你的时候你已经在妇幼医院了。对对对对，也许我直接下去当官。对，院长，咱广东的朋友可能不知道会记得吗？我捌在高雄做卫生局长，对啊，你要有做过联合医院的院长，对啊，那时候妇幼医院的精神科主任就是范乐群医师啦，哈，那时候你底下做精神科主任啦。欸，后来你在妇幼做了多久？六年半。哦，六年半。是。哦，那也算蛮有经验的啦，哈。是是是。欸，所以你这样，所以你后来出去开业，并不是退休啊，你还没退休啊，对对，没有退休，那时候还是四十几岁而已吧。对对对 对, 对。哦，哎，啊，怎么会想到又要去开业？其实你在妇幼的时候，你病人已经很多了，我知道啊。对对对，哎，其实我认为我是一个很矛盾的人，我就想要挑战。哦，啊，因为那时候院长把妇幼经营的很好，我们的待遇也都很不错，不错啊，对啊，很稳定，是，还有公务人员，那时候也是已经到十二级了，对 对, 对啊，所以那种。都很稳定啊，生活也很棒，他院长也照顾得很好。可是我在想说，哎、欸，我是不是还可以挑战一下我自己？还有哪一个事情没有做过嘛？嗯，然后评鉴啊、教学啊，那时候又在妇幼的时候又不知道做什么，又跑去念博士班，后来念一念以后就休学。哦，那我一直在尝试自己找不同的路，还要找一条自己要想走的路。后来就想说，好像开业还没有。跳下去还没有试过，啊，可是所有人都问我，我们早期精神科医师少的时候很少人会想到出去开业的。对对对，因为那个时代我们空中的朋友可能不知道的，精神科医生很少的时候，啊，都大病院就都需要人嘛，啊，我们打毕业大家也在大病院服务，啊，大病院一定有病房嘛，啊，病房都住院病人住得满满的，啊，我们都要照顾住院病人，所以较无想到要开业。啊，第二哦，迄个时代哦，社会上嘛感觉看精神科好像怪怪啊嘞啦，足无爱啦。对对对。所以你讲要开业，你咪想啊，敢有别人要走来互你看，对不？欸，所以你那时候还算有勇气哦。对哦，啊，所以以前就跟院长讲的一样，所以以前有一些病人宁愿去看心脏科、家庭医学科，也不会来看精神科。对啊，比如说好了，失眠。是，爱都可以给加一颗供，啊，加一颗嘛，写个亏油啊，对不对哈？有的连内科都会帮他开啦。谢军，谢妙哥，科学主任讲，我觉得病人真正做行，应该好你看。啊，我讲木半波就是你要找你的。啊，我讲你来看精神科一下，哇，一个毙命啊，还高精，病人不高兴，就你给他动作笑哎，你啊，对，就是，啊，而且那个年代还是有这样的，对，病人就很抗拒看精神科嘛，所以你如果说哦，你要开一个精神科的诊所，哦哇，到底北南被对对来得个加科鲁嘞，是是是，哎，但是你开业以后，好像
这个风气就渐渐不一样了、哦。对对，刚好那个时候是第一波、哦、第一波的私立医院、哦、很多区域教学医院的私立医院的主任、嗯、那一波刚好都出来。对，就是差不多在大医院做到主任，那做精神科十年二十年了，对对对，已经有经验的年轻医生，对 对, 对，开始出来开业，对，就开始出来挑战了。哦，对，现在全台湾这个精神科开业的医生不少喽。跟院长报告，大概有，在诊所的医生有673个，哦，已经有600多个，然后有380家诊所，哦，啊，所以这个是很好了。全国各个乡镇大概都有，对啊，到处看得到精神科诊所了，金门就有了，那不简单的，是我们那个时代啊，我刚做精神科的时候啊，台湾不到100个精神科医生，哦，那真的很少。那你看现在单单开业就600多个了，哦，对对对对，哇，那加上大医院现在大概快要2000个精神科，对，现在有注册的有2052个精神科医师，所以我们现在整个社会这个精神科医师能够提供的服务应该是各个角落都找得到了，哎，对对对，很方便，就医性，嗯，就医方便性，啊，还有就近性，哦，那你开业比较常看的是哪一些病人？我们在诊所，我们一直定位我们是社区的，看比较偏向身心医疗方面，嗯，所以我们看的是属于忧郁、焦虑、失眠。啊，OK， 肝胆共开的，吃不好、睡不好、心情不好了。这种人，吃不好、睡不起、心情坏，对对对，这款的患者今嘛嘛真多啊。哦，今嘛未少。单单说睡不好的，哇，这个很多人呢，哈。对对，今嘛困不好，够另外一群人呐，啊，就是年轻人呐，啊，晚上都不睡觉，一直在上网，啊，或者滑手机，啊，拢差不多变暗公交，拢差不多。晚上是两三点才睡，啊，有当时要起来上课都没办法，啊，就一直熬夜，啊，整个生理时钟都搞得乱七八糟，有一些就变成文明病，啊，把生理时钟弄乱了，啊，这个我们也常看到，啊，这种来找你们怎么帮他忙？哎，我们会很清楚的跟他做睡眠卫教，啊，最主要要跟他讲我们要生理时钟要怎么样把它挪回来，如果你一般最好睡的时候在生理时钟上好睡的时候是半暝两点到四点，因为那个时候中枢体温上高，那个时候褪黑激素的浓度瞌睡虫上高，来的那个时候正肾上腺比较低，所以这个时候人最冷想睡觉冬眠，啊，第二个褪黑激素瞌睡虫上高，啊，人最安静，所以两点到四点是很多熬夜人都会到那个时间，那所以我们跟他讲说你现在要开始挪，所以我们会先建议他第一个你几点要起床，啊，一般的学生我们都会建议他大概七点，那我们就跟他讲说那你七点起来你就要十一点睡，那十一点你现在一定睡不大好，那我们会跟你用一些药物先让你十一点可以睡，可是你七点一定要用闹钟把自己叫醒，他闹钟叫醒的时候，因为年轻人他的生理时钟跟体力跟精神状况很快，七点的时候我们请他起床的时候吃一点点我们精神科有一些药物让他精神再好一点点，啊，我会请他七点不论如何一定要走出门去 Seven 全家麦当劳有落地窗的地方，啊，喝一杯咖啡吃个早餐再吃一个药物，啊，他因为走出门以后那个高雄这种阳光进来就会把他的瞌睡虫打掉，会让生理时钟重新转回去，从三点多会往前转到十一点，因为七点起来他往前挪八个小时，所以我们在转的是生理时钟，大概我们常常遇到大概一个礼拜不会超过2个礼拜就可以调回来，年轻人就调回来，哦，啊，就不用吃药了，这是真好呢，是是是，欸，真的年轻人真的，我都晚上不睡到底在干嘛，對對對我都十点就睡觉了，是是是，欸，我就弄不懂他们到底整个晚上在搞什么鬼，对 对, 對，然后白天生活都打乱了，对 对, 對，啊，所以一定啊，但是他们会想到自己要来找你们也不错啊，是是是，啊，因为现在风气比较 开放，他们会想要去调，啊，所以不是说都一定要吃油啊啦，油啊是短时间稍微帮忙一下，对对对，调整很快就调回来，因为少年啊，青菜我白睡都可以，只要调整就好，所以啦，歹睡哦，大家免烦恼啦，吼，都有盖就对了，有盖有盖。OK， 我们先来听一段音乐，咱阁继续来请教范医师。
躺在床上对着风扇，外面太阳很晒，汗湿了床单，我热得快疯掉，爬不起来，头昏脑胀，分手后的病态，没有你的下午懒得不像话，我看到你在天花板眨了眨双眼，惹得我发烫，睡不着，香水的味道，亲吻和拥抱通通都不在，床在摇，世界颠倒了，跳过的绵羊变你模样，睡不着，回忆在发酵，你有多么好现在才知道，真渴望反正你就在身旁，紧紧抱你睡着。爬不起来，头昏脑胀，分手后的病态，没有你的下午懒得不像话，我看到你在天花板擦了擦双眼，惹得我发烫，睡不着，香水的味道，亲吻和拥抱统统都不在，床在摇，世界颠倒了，跳过的绵羊骗你模样，睡不着，回忆在发酵，你有多么好现在才知道，真渴望反正你就在身旁，我睡不着，我睡不着，双眼惹得我发烫，睡不着，香水的味道，亲吻和拥抱统统都不在，床在摇，世界颠倒了，跳过的绵羊变你模样，睡不着，回忆在发酵，你有多么好现在才知道，真渴望反正你就在身旁，我睡不着，睡不着，香水的味道，亲吻和拥抱统统都不在，世界颠倒了，跳过的绵羊变你模样，睡不着，回忆在发酵，你有多么好现在才知道，真渴望反正你就在身旁，紧紧抱你睡着，欢迎各位回来听医生说看看这个节目、我是主持人陈英雄医师、今天在空中在给我们采访的范乐群医师、他在我们高雄很出名精神科的开业医师啦、过去他也在我们的妇幼医院做精神科主任啦、他刚才说到这个开业、最看最的功能就是失眠的病人啦、现在失眠不是只有老人，他说现在年轻人都全在滑手机也不要睡、就要把睡眠矫正回来了，这是很要紧，不是说失眠就一定要吃药、很多方法教你把这个生理时钟调整回来、范医师、是很多恐慌的病人，对对，现在也是不是是有嘛，有很多恐慌的病人、这你怎么跟大家分享一下，是有很多恐慌的病人，他走起来的时候感觉数不到开要忘记，最严重的时候差不多会感觉、好像 要死掉，濒临死亡的感觉，大概在十几天、差不多十分钟来的最严重、整个手麻啦，然后头晕晕的，心悸冒冷汗、胸闷、控制不住的感觉、有的都以为是心脏疾病，对，就冲去急诊室、急诊室做检查都没有、不过那个其实很恐怖的感觉就要死去、有的人不知道那个恐慌的感觉，我们常形容就是说你坐云霄飞车为上顶管冲下来，整个心中扑开输不下去，那个要飘去，那个感觉就是恐慌、okay. 所以那个病人在
在七诊室检查几届拢无问题，伊就叫伊去心脏科。啊，心脏科检查了，佫无问题。佫无问题，啊，因就足困了，啊，唔知影当时的牙、哦。啊，所以阮看到大部分的个性啊，阮会想用精神科的治疗模式，我们会去评估他为什么会有恐慌。大部分都是一个完美性人格，所以自我要求很高，很有责任感，急性子。啊，第二个，他的工作压力很多，还很大啊，时间都不够用啊，所以后来会影响他身体的自律神经，就因为都处在一个紧绷，他二十四小时都处在紧绷，睡觉还是没有办法休息，一个月两个月，慢慢的已经精疲力竭透支了，他睡不好，他精神也不够用啊，因为他完美主义，他还是会硬撑啊，所以后来身体就会警告他，所以就会自律神经失调比较严重，就是恐慌让他吸不到气、okay. 啊、吸不到气就是强迫他休息、那我们最近 这三年如果恐慌症来讲、对我来讲或来我们诊所治疗的时候，我们都会先评估，以后会跟他讲、哎、你最近发作的时间是什么。其实他最容易发作的时间大概都是下午三点到五点，或者要睡不睡、啊、下午三点到五点比较特别，就是日落的时候，黄昏的时候，因为身体自律神经在换班，而且那时候最累、所以我们会帮他把时间抓到、我们可以跟他讲说，你其实就是累过头了，身体已经没有电了，就像手机没有电了、他只如果你还要继续整他的话，他就给你当机给你看、啊、因为你很完美充电，对啊，你很完美，所以你还在惊、所以当你已经精疲力竭的时候，他会提醒你关机，他就恐慌发作、第二个，你没有电了你还要操他，他就要当机给你看、第二个是你的胃不舒服，胃也是迷走神经的一块、所以你胃胀气，你吃饱的时候肚底也下去，一买牙就相当于说身体认为说你要把我的吃跟睡都搞死，我就死给你看、所以我们会评估他是什么时候发作，如果吃饱饭发作就是他胃一定要先照顾好、如果他很累的时候该睡没有睡或透支的发作、另外如果女生是生理期前一个礼拜是女性荷尔蒙雌性素也会导弹、所以我们会跟他讲你注意一下你的发作时间、第二个你有一个特效药你吃了你去就解除了，先把你的身体平衡回来，自律神经调回来，让你先放松。所以我们会跟他讲说，你要多休息，这时候不能运动，还要多睡觉，把身体调回来。如果气很虚，你可以喝鸡精或做一些调整。我们会从身体、心理、环境整体帮他评估、让他知道他什么时候发作，他发作的时候有个救急的药物、接下来我们花时间一次一个礼拜一次跟他讲一下你上这个礼拜有没有发作、我们药物会把他搭得非常好，把他身体心理跟睡觉都平衡回来、因为你已经帮他抓出来他的发作的时间跟症状，而且我们有一个特效药可以预防、所以他下个礼拜来他完全就放松了，他已经整个人就很轻松，他不会害怕，有信心了，他也不会吓到说什么时候发作、因为他后来发现、原来是这么一回事、所以这样的话我们大概一到三个月、可以把他治疗好，就治疗好了、就不用吃药了，常常在走急诊，如果都检查没病，可能要想到精神科来处理一下，恐慌症也是常见的啦，现在忧郁也很多嘞，是，郁卒嘞，郁卒嘞啦，你讲的心情歹，食袂落去，困袂起，所以郁卒。这个忧郁，我们那个什么统计数字，人口里头这个有忧郁、焦虑的，好像比例越来越高。对，我数字1.5%，差不多15%到18%。哦，阿姨今天就管你。15%都六七个都一个呀，对，差不多。尤其好像年轻女性，对，是不是你们现在的压力越来越多现象？对，会来就诊的、我们在门诊里面常常看年轻女性的比例越来越高，因为她们有病耻感啊，她们现在的生活压力真的很大，因为大部分现在都职业妇女了，对啊，她们现在妇女不工作的很少了、对啊，她要照顾家庭小孩，还要工作啊，回家还要做家事、很多角色扮演其实是很辛苦的，真的是很辛苦，对、所以他们压力会把他压垮，他压垮以后就会产生睡眠不好，睡眠不好，心情不好，后来就会有一点点
自律神经失调啊，就眼睛干涩、口干、口苦、喉咙异物感、心悸、胸闷、肠胃不舒服、肩膀酸痛、心贴该弓、哇比赛啊，动没了。我们这个黄女士几乎如数家珍的呀。啊，更加严重的是，吃不好、困不好、心情不好、记忆不好、脑神经衰弱。啊，那时候就是我们俗称的脑神经衰弱，就是我们精神科俗称的一点点忧郁症了，轻微的忧郁症。其实忧郁治疗效果很好哦，非常好。现在哈，对，而且也很进步。对对，药物很进步，不会上瘾，是真的不会上瘾。这些药物已经很安全了，在我们使用下。它比较特别的忧郁症，我们最近有一些看到，有一些人是属于季节性的，它或体质型的，它很特别。它的忧郁症跟传统的忧郁症不大一样，它常常起床的时候，它会感觉它起来的时候是没有睡好，它起来的时候就很累很累，就像手机没有电，提不起劲来啊，不想动，不想讲话啊，什么事情都没兴趣，连上班上课要做什么事情都没有兴趣，而且整个人荡得很凶，会感觉整个脑袋是空白的，然后会感觉到哎，时间不知道怎么过啊，会感觉到很了无生趣啊。可是这一组体质型很特别，跟院长报，他大概晚餐下午到晚餐的时候就好一半。啊，他没有很特别的，都是早上比较不好。哎，他就起床就很糟糕，啊，晚上就好一半。啊，他没有很特别的生活事件压力，跟传统的忧郁症不一样，他就体质，有时候是天气变化很大，啊，有一些人是更年期以后，啊，有一些人是连续一段时间下雨天，或者是一段时间身体一直把生活作息搞乱，一直平衡不过来，啊，作息跟平衡不过来，后来变成一个比较特别的，由于就起来就没有动力，宕机，啊，晚上好一半，啊，这种治疗跟传统的精神科我们常常看的忧郁症，就是睡前吃药不一样，我们反而是要白天吃一些药，把它整个生活作息生理时钟拉回来，变成白天有精神，那晚上累累想睡觉，啊，否则他反过来，他变白天累，晚上又睡不好，恶性循环，所以我们有发现这种体质型的人，我们也是可以很快速的把他治疗好，不管哪一种忧郁症，现在的医疗、现在的技术跟现在的专科的训练都非常非常完整，这个倒没有问题。是了，忧郁以前很多人以为不是病啦，啊，心情坏在看什么医生，对不？啊，心情坏，心情坏啊，休个假啊，不然就什么，去吃一顿好的啊，听听音乐，看看电影啊，以为这样就可以好，但是就是不会好，所以啊，心情不好也是生病啦，哈，所以也是可以看医生啦，哈。对，你刚刚也提到，特别这个更年期的妇女。对，他们比较容易有这种忧郁，这个现在大家比较了解。是，可是男性有没有更年期的症候群？男性其实有更年期的症候群，可是男性有一点特别，他好像会晚女生十年，哦，比较慢，一般，哦，很少数，很少数会提早。跟他的工作压力啦，生活形态有关，那所以他的更年期的症状也很像女生一样，会莫名其妙冒汗啦，然后性，因为如果同样是荷尔蒙的降低，没错，男性荷尔蒙也会降低嘛，对对对对，只是比较慢了，比较慢一点点，对。而且男性好像比较不会去重视这个问题，男生都比较提气啦，刚刚一部问题，阿伯的用其他方法啦，阿伯的是马别来找医生，马别讲啊，刚刚看医生吃更少，对，讲什么家己咧郁卒，对，还得刚刚想好命，无超过头，搁咧郁卒，阿勒刚刚这人是看防看未起的，啊去看精神科嘛是足奇怪的代志，啊其实是。治疗一下很快就好了，对，也是真的很简单的。你说自律神经失调，这也很多人现在比较有注意到这些事情。对，其实自律神经在身体里面，就是简单说，我不用去管我的呼吸，我不能管我的心跳，我不能管我的肠胃，它有很多系统是它自己运作，叫自律神经。所以我们身体里面有一组，就是我现在，例如我们现在在跟在广播的时候，我们必须要提醒注意力，还要把自己处在一个紧绷专注，把事情做好，这是我自律神经会自己反应，就眼睛放大把事情看清楚，这时候我的唾液腺没有分泌，让我讲话没吹个转波，接下来我的呼吸会稍微浅一点点，我心跳会稍微
紧张会快一点点，这是我肠胃不动，我膀胱不动，我整个人处在一个紧绷。可是如果我们个性比较急或完美主义或工作压力，自己都不知道怎么放松，那你这样每一天都这样紧绷啊，后来你这个系统就会失灵，就松不掉，它就变眼睛干涩、口干、口苦、喉咙异物感、心悸、胸闷、肠胃不舒服、肩膀酸痛、头痛、头晕，它的甲背和困眠，它就变自律神经的失调啊。所以您诶，除了讲有药啊，同样，您也教人放松。所以关第一个一定会教教讲，你要先做腹式呼吸法。哦，第一个，他就把让呼吸比较深、比较长。对对对，半豆短促，不是用胸部、哦、啊，所以他会把副交感启动，你就会放松了。Okay. 啊，或者另外一个方法就是，你可能找一个地方很夸张的打哈欠，打个20下。啊，你也很快就松掉了，它也会把副交感启动，啊，你就可以松掉，就相当于说你的手机不应该24小时都在开机，而且每一个视频，也就是说你一直在开所有的系统，不能一直用它了，对，啊，你不能把所有 APP 都一直打开，啊，所有的影像一直在开机状态，啊，也一点没电了，啊，身体就放弃了，因为交感神经就是紧张状态是在叮当的，对对对，啊，副交感是要让你放松，对对，所以要平衡启动。副交感神经、啊、对，还有平衡，还有一些方法啦，对对 对，你们可以教病人、啊、怎么做、嗯、对对对 对啊，所以或者是适当的运动也会让你交感神经再亢奋一点点啊，它会松掉，放松下来，对啊，所以运动也是一个非常好的运动啦，打坐啦，打坐啊，腹式呼吸法，腹式呼吸，对，这些都很好、哦、冥想，冥想 对、哦、这个都很多的精神科可以教病人很多方法啊，运动也可以改变成、欸、瑜伽、太极、气功、是都是在调息、调息都是副交感、哦、都是副交感、哦、就可以平衡、哦、所以精神科不是只要给你开药而已、哎、对对对，现在都还有很多方法的，对对，很多步的，对啦，有的我们以前说、啊、行为治疗啦、哦、改变你的行为模式啦，是啊，有的是说这种生理回馈，对对，生理回馈，对，就是说教你怎么呼吸，对对对，教你怎么运动，对，这都可以改善你的症状啦，是是是，我们难得请这个范乐群医师来我们的节目啦，一看患者真有经验。你现在诊所几个医生？哦，我们现在有7个医生，哦，三间诊所，算不少了哈。是是是。哦，所以你们同时几个诊在看？我们如果我的诊都是双诊为主，哦 okay、因为我的病人比较多啊，有些时候可能要预约出诊，因为我们出诊要限号、啊，对，要看久一点，所以我们大概都会限出诊、啊、所以有些时候排我的诊要排到1个月以后。哦，这么热门呢、啊？因为我们看的比较慢，跟院长报告，所以我们要把病人看好。因为你们就很重视卫教，对对对，给病人很多他生活上的。行为上的教育变成改变的，我们如果有想要请教范医师，难得他来现场，我们的电话是0800-529-529 0800-529-529，我们确定听一段音乐了，有想要请教的再来打这个电话。范医师，按你这样开业已经有16年了，对，16年。现在已经有几个诊所跟你一起在合作？我自己开了4家诊所，4家哦，3家在高雄、哦、啊，1家在台北。哦，是这样，是一个乐群，一个开心，嗯、还有一个是文山开心诊所。文山开心，对对对，啊、文山是在凤山嘛？对对对，文山、哦。啊，台北在哪？台北在永和。哦，在永和，对对对，啊，那家叫什么？永和开心，哦，永和开心，那你又全台湾开心了、啊，对对对，大家开心，天天开心，所以、欸，所以你们就是采取比较团体的这种模式嘛，是是是，每个诊所都有几个医生一起做，对对 对， 對、啊，就是 group practice 这样的，那这样也很好，因为。有时候医生 也可以互相交换意见啊，对对，互相学习，互相学习，对对对、哦。那这个是比自己一个人开业，我觉得比较好，对，比较这个模式不错，成长。嘿，那你们来进一段音乐哦，啊，那有要请教的哈、哦，
0800-529-529 好，来，咱来听一个音乐哦。欢迎倒转来听医生讲看卖，咱今麦咧采访范乐群医师哈，哎，有电话要请教下，来，咱来听一下，听讲。哎，我请教，我南投。好、哦。我独居老人啦、啊。哦，独居老人。我今年83岁。嘿。啊，我已经食迄个恐慌症的药啊，已经食要到2年啊。哦。我上头也唔知。我有时候我心肝头扎起来，头就晕，到尾去诊所看医生，医生搞什么心脏病，嘛开心脏药好啊，到尾伊就有一天过甲问，伊讲啊你家己住，我讲是，伊讲说啊你有啥物现象，我感觉有时会惊吓安尼啦，香港不大不小，心肝头。吃嘛，无讲真改善啦，有时哦。啊，你迄是啥物款的诊所？
我也是，伊是写心脏科诊。哦，心脏科是啊。嗯，心脏科，伊捌伫我南投私立医院心脏科，不会出来家己开啊。哦，啊，你那无考虑讲去有精神科看卖咧？哦，我都无想到这样。我无想到这是精神科的问题。我刚才是讲，我心肝头摘起来，摘起来啊咧，可能心。可能心脏有问题啊！那、哦、啊，这个心脏科医生伊又甲照迄个超音波，伊又甲讲话说我什么二尖瓣哦，二尖瓣脱垂啦，哎哎哎，啊，拢头晕动作是心脏病啊！安尼吼，好来，我请范医师甲你说明。阿姨你好。啊！你恐慌症压起时，你的心肝头轻一下，爱戆，啊个，敢会感觉心肝头白白？心肝头真杂，啊啥戆戆？啊，敢会输袂着开？啊，有时着讲要袂喘气。哦，袂喘气吼。啊，较紧来去倒一下，啊，就较好。倒一下就较好嘛吼、啊。啊，所以阿姨，你听起来真正有可能是恐慌症。啊，阮精神科伫看一科，是阮的专科啦。好、啊，所以你用科路和精神科看一下。阿姨，你注意一下，你有当时啊，毋是烦恼厝的代志的时候，你先注意一下。敢是你迄个时阵下晡时啊，三点到五点。啊，你时间无一定哦。啊，第二个你注意一下，敢是食饭饱胃肚底遐，还是腰坐的时阵？第一个是胃肠。我感觉是较无人。卡像讲，譬如讲，拢无看是总卡会。啊，我就是安尼，我在早上哦，弄九点外出去找有人，我就装卡。嗯。我那手啊卡有人，弄五六个、四五个，啊，大家伫遐坐、伫遐讲话时阵都拢袂。啊，那出去干。就较袂啦。出去干讲话一下，转来就较袂。是。啊，这较袂暗遐，有时心肝头切地就搁惊起安尼。嗯，是。阿姨，你买阿曼时阵就是下晡时啊嘛，三点到五点嘛，较够夜啦，吼。阿迄阵就是你倒一下就较好，我头头解释过啊，迄阵你无电啊，所以你倒一下就较好。啊，阮即颗有一个特效药啊，你食的时阵就是你也要夜，伊迄个感觉怪怪，你食落去了，差不多15分钟到20分钟，你就会较好啊。啊，迄阵你注意者是伤忝。伤忝，迄阵无精神啊，下晡时啊无休倒，啊困的品质无，哎困过头嘛会摇，困过头嘛会摇，啊就是困的问题，啊是你的胃的问题，啊是安尼，啊阮药啊咧食着足紧的。你住南投的多？我南投市的正卡真年里。是说对一乡？算南投市的。啊，南投市哦。啊，对。哎、欸，阿、啊、遐有啥物病宜？保利基督教病宜。我唔是，我伫南投市哩，保利就真难啊。哎、欸，阿、啊、遐有啥物精神科？我遐有精神科，有南投私立医院嘛。哦，南投私立医院有精神科。你眼睛、啊？但是我都无想到看这个。哎呦，你爱去有精神科看吼？哎、哦，得较袂记啊。啊，我即个吼，即个医生看，是伊有开迄抗的。恐慌焦虑的药啊，对对对，冇可能啦。哎，啊，但啊，我就是咧问讲，这款药啊，敢会用长期食？嘿，阿姨，就是迄是止的，止的。啊，我呢的恐慌药有另外一种药是抗忧郁的，伊较有法度长期啦。啊，无你当止的，止的，你佫是会牙无爽快。啊，我若要叫恁看，就爱去甲过呀。唔免啦，你都保利精神科，不，南投你讲的私立医院。私立医院有精神科，你去要看，嘿。哎，甲恁搞共。有啦，同款，因为吼，这恐慌症唔是足罕得看的病啦，这足普遍，啊，精神科一定也要甲你处理的，吼。哦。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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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来，我再接一个电话。喂，医生你好。嗨，你好。嘿，我迄个永康市的姐，头几日姐。永康市。断了，断掉。对，啊，这还有吗？再，喂，喂，请问医师哦，因为我要解一个问题，要请问。你讲。因为我提白山有主动脉剥离，哦，啊，不过我无手术咯，哦，啊，住院断台的一礼拜，嗯，啊，我就出来啊，就出院啊。哦，我咧好运呢，嘿。啊，即摆是要问讲。我爱注意安怎？主动脉剥离真危险呢。
啊，不过伊拢我是无落得来。哦，系啊，啊伊都住伫交互病房啊，观察啊，都三四天，啊，都我都来普通病房啊。好运啊！我讲你足好运诶。系啊，啊这是安怎？哦，啊好个再问这范医师，够有哪捌做过心脏科？范医师有啥物建议？嘿。阿姨你一定要去有心脏科追踪啦，对的。阿姨一定要开个药给你保养抗凝血剂那类的，阿姨一定要给你，一定要给你血压控制就好，阿姨一定要叫你运动要稍微注意一下，作息啦，心情食食啦，还可以要定期抽血，定期做超音波，这都要变成要做足丁精的哦，不然很危险，很危险哦，这你若大出血就救不住的。我是讲，啊不安怎是安怎安尼？都是有当时突然的憋开的，所以即摆做细字啊啦，哦，这算是危险的病啦吼。哎，拄只范医师有甲你讲，一定爱找一个好的心脏科医生，后续追踪吼，伊该做的检查拢要定期做，嘿，哦，啊食嘞，啊食，你都血压老高，你都家己血压控制。就敢食药啊？我想平常时的三顿的食食。啊，食食都袂使伤油伤咸啊！你绝对要避免三高的啊！哎呀、啊，洗头即马敢会当洗？洗头无要紧啦，你又不是激烈运动啊！哎，就三个拢袂要紧了，对啦。是，迄洗头都袂要紧，迄下袂要紧，无要紧啦，吼。啊，就该注意检查安尼就好啦。对，定期中医追踪吼。啊是讲食啥物货，我会当解啊玻璃啊，我紧黏不掉。哎，无啦，那有啥物好咪？后摆人够好落得来安尼。对啊，袂使激烈运动啦，吼。袂使激烈，啊，血压袂使悬啦，吼。啊，拢该当用行路安尼尔。诶，运动啊，叫轻微运动哦，吼，当激烈哦。啊，就算行路就对了。对，你袂甘止跑步啊啦。是。啊，行路会当行偌久啊？啊，袂使搬重的哦，你袂使去搬重举重哦。搬重敢有限偌重？无啦，卖啊，尽量卖啊啦。啊，像话买菜的，买菜啊。啊，买菜无要紧啊，菜要哪会重？我过咧菜一日啊重。哦，你莫去挂西瓜啦。是。啊，你三爷推车去。对啦，啊，用一台推车啦。安尼简单。嘿。啊，就食蛋白质。你够需要？无啊，蛋白质本来都要补充的啊，是讲油袂使食伤油啦，哦，好无？安尼就对了。嘿，好，谢谢。好，谢谢你，来，咱搁接一个电话，请讲。喂。喂，医师你好哈，我要请教哈。啊，我这暗时啊，哦，我若再写起来吼，啊，拢无力吼。啊，人足闲的哦。啊闲啊无叮当，阁未煞咧，一过日了。哦。啊，阁啊，较暗哦，甲下昼时啊是精神有较好一拄啊，啊嘛是拢啊闲啊无叮当都未煞咧，安尼啊，这有啥物方法哈？这范医师都只头讲啊，迄落早起型的忧郁，就是讲早起起来拢较歹。嘿。啊你是有困好无？困好我都有在食，因为我伫阮罗东吼。嗯。台北博爱医院的药啊，吃精神科。罗东博爱医院精神科的是哦。嘿。啊，你是失眠多久啊？歹困多久啊？无啊，骨头啊，就是人拢一直累累，一直累累安尼吼。不过我的睡眠哦，像囡仔都拢睡眠拢足好。啊，到真累真累累的时吼，啊，人无力啊，就去予迄阮这囝家讲安尼，爱予精神科看，啊，精神科看结果，伊开药开予我吃一个真变作精神吼。嗯。啊，较无法度通啊，像大概安尼，我倒落就困，啊困到天光。困的药啊，伤重啦。啊，国叫我食一粒，啊我着啊就戆戆是啥？咱拄头拢毋捌，都逐工拢甲食一粒。是。来，我好换医师，甲你解释一下。好，谢谢。嘿，小姐，建宏姐，你为少年的开始，拢有当好困，当歹困嘛？嘿，我少年时，少年上囡仔是。个老啊，个旧年吼，拢要哇好困啊，个下半年啊吼，啊就人吼，人真闲啊，困落来要好困。我知。哎，啊，就去甲阮囝讲哦，讲我人爱拢闲有三个月啊，啊，再找我去精神科看。精神科食药啊，食一日，说干嘞拢糟精了去。是小姐，我阁问一下吼，所以你为少年一个人能动两三个人操嘛？啊，应该拢免休倒。
啊，有当时暗时啊，无困得无用，代志嘛，无代志嘛，吼。啊，少年的时阵，有当时一寡人都要无用代志，啊，操一个，操一礼拜，操到大家拢变过，啊，你阁挡会掉，啊，你只要休一天，你身体就回来啊，电就回来嘛。啊，可能比你较少年，可能三天五天阁虚咧咧，你一天就会使嘛。啊，你应该少年甲前一阵嘛拢无啥会破病，吼啊，精神拢袂歹嘛。好啊，这样啊，做乐观呢，爱讲倒沙缸啊，正能量比较高，然后见义勇为，小鸡婆啊，较乐观，对不？嘿嘿嘿嘿、哦。啊，所以你是差不多三个月前开始，唔知啊，什么原因，你就开始感觉起来就是无电，啊，就感觉做男士的无想要讲话，无想要当规个做亚神的，啊，也感觉有当时拢想迄有诶无诶，拢想歹诶，啊，唔知啊，哪会变一个人？吼、哦。对啊，到啊嘛，无啥爱食饭。啊，贵啊！崩起啊！崩个卖哦，崩个卖吼！崩个真要贵，个真爱食。哦好，安尼多好加载好加载。啊，所以你到暗时啊时阵呢，好一半；暗顿下晡时啊，到暗顿时阵呢，好一半。精神呐、啊，较爱讲话一点嘛，好一半，好一半。较无一半，啊，无一半，较歹啦吼。就较早时啊起来就十分艰苦，啊，暗时啊可能七分艰苦，还是八分艰苦，安尼就对嘛。就是安尼，啊，我就是哦。我的大头，咱讲真重嘞。我有一个98岁的迄老大官吼，爱国。是，所以阿姨，你甲迄个精神科医生讲吼，讲你食暗时啊药啊吼，食起来拢是奈愈食起来愈忝嘛。所以你啊讲，我甲人食过你时啊药啊，甲调元气，对，调元气的药啊，伫个你时啊有元气，啊暗时啊你着困会好啊。啊，唔是单食暗时啊，药啊，你也甲讲者，你的体质是即个体质啦。你是体质足特别的，就是一人当三人操，啊，拢未破病。啊，所以你也食一般爱困药啊，你低调的，你起来讲车车，佮愈艰苦。吼、哦，啊，唔是真正困啊。你脑神经应该小可困者都有电，小可困者都有电，不管你困偌久拢袂要紧。啊，你是走精气啊，所以你时啊无电，暗时啊精神好，啊，所以爱用药啊，甲你胖顿啊。啊，唔是单食暗时的药啊！你个医生个讲，唔是干那要食困的药啊啦！你爱食早起时的，一粒叫做什么红的？迄做，迄粒讲假讲，迄粒一定爱食。你早起时吼爱食抗忧郁的药啊啦！早起啊，哎，拢我这药啊，拢从暗时啊食。对啊，所以唔单讲都要调一下吼，调一下哦。哦，我这药变提咧早起啊食呢。对，不是，你爱甲讲我要食。我甲人食早时啊，药啊，我精神较好，对啊，迄条型的抗忧郁剂的药啊，抗郁卒的啦，哎、欸，好、哦，咱讲、啊、是早时郁卒啦，对，嘿嘿嘿嘿，好、哦，你时啊袂郁卒，早时抗郁卒的啦，对对对，安尼，讲早时啊抗郁卒的药啊，对，拜托伊甲你调一下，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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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安尼哦，啊，爱困的药啊，爱困的药啊，爱，你若无讲歹困，就不一定爱食爱困的药啊。除非讲你歹困，你那就食爱困的，啊，无就变啦。即马就是拢无好困，我即马变做暗时啊，改食半粒啦。好、okay, 个好，是暗时帮忙困眠就好啊、嗯。对，所以早时要心情好啊。对，所以你是爱有元气，爱精神好，心情好，像你半当前安尼，啊，你暗时啊就会先想要困啊，所以先爱个你时啊调转来，啊，你暗时啊就较轻松的，家己够好啊，就会困。啊，什么？迄粒药啊，变做坐在。不是，你要。无定迄粒啦。不是，无定迄粒哦。爱医生问一下。哎，安尼啦。爱医生看看安尼。对对对。啊，你是住罗东的对啦。我是住宜兰，啊，我看过去罗东看。哇，你对宜兰走到罗东去哦。啊，你宜兰嘛有阳大医院呐。啊，杨大，我头因为例如杨大哦，到尾才较开吼，啊，较早是拢宜兰医院吼，啊，落个唔捌走，啊，我拢，如果爸吼，伫个时就拢走迄啰，诶，罗东诶圣母啊，啊，到尾。啊，你敢知影我是罗东圣母病院的院长？我知呀，你还要讲真侪解？我知。我伫遐六年呢，替恁罗东服务咧。对啊，你人真多。啊，真多谢你，搁伫遐很久咧听我的节目。我啊，好啦，安尼你紧甲扑下精神科讲啦吼。好。吼，讲叫伊早时给你一个空腹出来啦，安尼啦吼。啊，时间的关系啦吼，本来还阁做者电话要接嘛。啊，这范医师，我看后尾摆阁来一个。好啦，好，谢谢。安尼我后尾摆阁请范医师来上节目，因为吼，
够足侪要甲请教的啦吼。以后做足侪有意义的代志，要和大家分享的吼。好，啊，无咱今节目先到这，多谢范医师，谢谢，谢谢，谢谢。是渐渐暗落来，乌云依稀暗落来，这个大片的下晡雪，来落着一阵的闷闷啊雨，打着点点的过路，雨哪会变作这呢粗？雨水打伫布帆顶，看伊的阿爸沙浪走过。冬山过，过年。